开车是生活的一部分，出门也好，玩耍也好，在过程当中出一点事故呢，是正常行为，大家要尽量避免。但是呢，开着带病的车辆出游或者是去玩耍，那就是找死。我们今天呀，先看一段 VCR。虽然呀，这部出事的切诺基是在越野的产地里面出的事，但是呀，首先它是一部带病车，它是有故障的，在那么低的速度下面都能翻车。如果是在公路上面开的话，它就不是翻车的问题了，车毁人亡都是可以的。所以今天啊，带大家认识汽车的转向系统，以及如何自己检查转向系统有没有故障。虽然不是太准确，但是呢，能够让我们普通的车主感知到转向系统正常不正常。我们先来认识转向系统的结构。好了，我们先来简单的认识转向机构到底有哪些零部件。我们日常驾车呢，就是通过控制方向来实现车辆的转弯，所以我们能够感受到的呢是方向盘。方向盘下面呢是方向盘的管柱，也就是转向管柱，只要负责方向盘转动的力矩呢传递到方向机上面去，而方向管柱呢不仅承担着传递力矩的作用，还承担着缓冲底盘传递上来的震动，以及减少反向力矩的多种作用。而这个呢就是方向机。方向机呢承接转向力柱传递下来的力矩，当然现在这个道具呢还差一个常见的零部件，它就是连轴器。连轴器呢同样是承担传递力量、减少缓冲震动的作用。方向机呢接受到传递下来的力矩呢，就可以左边移动或右边移动来实现车辆的左右转弯。这是方向机内部的齿条，那么里面呢还会有一个滚动的齿轮。方向机呢绝大部分呢是这种齿条齿轮式的方向机，在齿条外面呢要连接一个万向的球头，通常呢叫它方向机的内球头。大家可以看到，有球头呢才能实现万向的转动。那么内球头外面呢一般会有一个拉杆，或者是直接连接方向机的外球头。方向机的外球头呢就连接在我们车轮的仰角上面，实现呢转向机力量的传递，最终呢达到左右转向的目的。这就是整个转向系统主要的机械结构。那么它还有液压结构，还有电辅助的结构，主要是来解决我们打方向的时候助力的作用。这两部方向机呢都是电助的，都可以看到它们电动助力的电机和模块的系统。那么油助的呢，就是在方向机上面呢有高压油管、低压油管，来实现让我们打方向变得更轻。刚才呢带领大家认识了整个汽车的转向系统的一些基础零部件。那么汽车的转向系统和刹车系统呢，是车辆的主要的安全系统。这两个系统不允许存在任何的故障隐患，更不要说存在故障而带病上路行驶。所以呢，我们必须得重视这两个系统的安全。今天呢，就教大家认识一些转向系统存在故障的车主能够自行检查的方法。第一，检查我们的转向系统左右的力矩是否一致，也就是左打和右打的力量是否一样。这个时候呢，我们用一根手指打住方向盘的这个位置，让它转动到停止，然后呢再用一只手指呢让它转动到打死的位置，看左右打转向的时候，这个力量是否是一边大一边小，一致就证明它是正常的。如果左打和右打不一致呢，我们就要考虑转向助力系统以及方向机内部是否有阻力，然后呢转向系统上面的十字节是否有卡滞，以及外部连接的各种球销球头是否存在故障。一旦出现了卡死，我们就失去了方向，或者是方向呢
就不是那么容易听我们的指挥。视频当中看到的事故呢，和这个有直接的关系。第二呢，我们把方向盘回到居中的位置，那么就是车外侧的车轮呢，绝对是要在一个直线上面。我们从右打一圈半到这个位置，好，我们又回正呢，我们再左打，那么看看一圈半，好，从现在来看呢，它左右分配的距离是一样的，就不会存在我们左转或者是右转，我们的经验或者是习惯呢出现了误差，这种呢会减少事故的发生，或者是有错误的感觉呢，让我们在驾驶车辆的过程当中左右转弯分配的不均匀，而导致事故。第三呢，所有的转向系统呢都存在自由间隙，这种自由间隙呢，就是我们在动方向的时候，我们的车轮不动。一般情况下呢是，比如说我在这里做一个标定，这个手指在这里，那么我动方向，那么外部的轮胎不动，因为它有一个这个阻尼力，我们能够明显的感觉到这一个自由间隙呢是1到1.5个厘米范围内是正常的。如果超过了1.5个厘米，甚至有3厘米呢，就证明我们方向机它是有矿量的。这种矿量在1.5范围内是正常的，超过了就证明它传递我们的力量并不准确，这是一种会延迟转向感受的重要的故障隐患，还会引起齿条和齿轮的卡死等等安全隐患。第四，我们的车辆在过减速带或者是在过坑洼路面的时候呢，明显的能够感受到方向盘上面能够传来震动，并且呢能够听到咔啦咔啦咕噜咕噜的声音，这个呢可能是我们和方向机有关的系统，球头管柱包括我们的助力系统齿条和齿轮之间的间隙而带来的这种异响，一定要把它彻底的检查清楚，故障来自于哪里，把这些故障隐患消除掉，才能安全的行驶。第五呢，就是我们左打方向或者是右打方向的时候呢，这个车辆的前悬挂部位出现了异响，这种异响的原因非常多，并不一定是转向系统，但是我们必须得先排除转向系统是否有故障，再去考虑其他方面存不存在造成异响的故障存在。那么我们还是返回视频一开始大家看到的那段录影，它明显的故障就是存在车辆左打方向或者是右打方向的时候呢，圈速不一样。其次呢，在打方向的过程当中左边的阻力和右边的阻力不一样，在它在越野场地进行越野的时候明显的出现了往左打方向往右回的时候呢，回得特别慢，也回不过来，同时呢方向的自由间隙特别大，而造成的这次事故，车主明知车辆存在故障还要开这个车去越野上公路，既是对公共环境的不负责，也是对自己生命的严重不负责。所以教大家一些简单的方法呢，让大家在出行前或者是长途驾驶以前呢，自己能够有一些基本判断的方法和手段。